电池我们都是只要是不同的规格，不同的规格我们就会分享。那我们今天要来分享一个这个是其实跟100A 然后里面是500瓦的逆变器，这个是1000瓦的逆变器。这是1000瓦的，上我们之前的统一规格是早期有500，它现在后来做比较大一点就1000。那1000一直上去就装不下去了，装不下，因为空间的关系。对，空间的关系。好，那我们看一下其实这个我们早期都是大叔时光四个字啦。对对对。那如果说你今天你想要克制成你要的东西，也是可以。也是啊。对啊，比较麻烦一点的。哎呀，你比如说那个小猪专用。对。比如说什么什么大叔专用。对对对。或者是某某人专用，或者是什么挚爱专用，我们用克制。这样才会跟人家不一样。那如果说你今天你大叔时光只要四个字放在这边就可以了，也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对，大叔时光手机电影行动电影，对对对，对不对？对对对，没错。招牌刻字。那这个不一样的地方呢，是多了那个1C5的旧车夹，这个是1米长。那有些人嫌太长，就30公分也可以了。这是1米长，把它捆成这样，放在这个位置盖起来刚刚好。然后这边多了一个 EC5， 就是快速接头，这个旧车的时候插上去。那这一组 EC5 呢就没有透过这个总开关，就直接取保护板出来的电。那短路的时候至少保护板帮我们把它电切掉。那就是说旧车的时候呢，就是说先插上去再来夹车子。我现在有一个问题，这个东西我建议各位至少要1米长啊，不然你这个那么重，你要放在哪里？抬在车上啊，还 OK 的。看你可以，看引擎十几公斤而已。你一个人抬，看引擎室有没有地方可以先放着。那你如果放在地上，不是很好吗？但是地上一米，搞不好也不太够长。理论上，对啊，应该它最长，我是建议用1米就好，不要太长，除非线要够粗。那这个可以耐持续，可以耐瞬间200A没问题。我是想瞬间来发动车子是绝对够用，所以他要找地方放就对了。对，就是说就是大概就放在这个位置，然后插上这个的那个这个 EC5 的插座这个用 CNC 特别去做的，里面做好几个板子，那锁那个柱子，然后螺丝把它固定起来，做这个比较麻烦一点。那这一组多了一个库仑计，那库仑计的好处是可以去计算那个电池的容量值，至少说我们能知道说大概说我们容量剩多少。总比说我看电压啊，我今麦电压是13.19，我怎么知道我的容量剩多少？类似这样，那只是一个参考值。因为呢，怎么讲说参考值？因为我现在开机在待机的时候呢，这些 LED 灯其实都有在耗电，但是呢，微电流它库仑计没有在计算。比如说0.5A以下，它没有计算，实际上它已经有在用电了。那有人说电流大一点，它才会开始跑。比如说0.5A以上才会开始跑。试一个嘛。试一个，找一个东西来试一下，手机就可以了啦。我要去拿好，拿手机。我们用手机，第一个用手机，第二个用逆变器，让各位知道。用手机就可以了，非常明显。我插上去的时候呢，就有看到现在是0.5A，6.59瓦之类因为这条线不是原厂线，所以它因为我的手机电快饱，所以它不会跑那么高去充。那如果再开上那个电灯的话，它变九点多瓦，有没有？把它关掉，变六点五九瓦，0.5A在跑这样子，就是说我没有在我们这负载很小的时候，只有点亮 LED 灯，它没有在跑，实际上它有在偷用电，有的影，只是那个库仑计没有在跑，小电流它因为它不是很精密的那种表了，所以说我们这个只是一个参考值，就这样子。还有啦，很多人在问说大叔，我这个电缆到底耗电多少？我这个电器到底耗电多少？只能靠这个。对，只能靠这个。因为它有电流瓦数可以去做参考。那我这边呢，这个用的是8A，最大我建议8A就用这个有带灯这个。那如果要那个15A，最我是建议这个是虽然它可以耐到20A持续，但是呢，我这个是因为有透过那个保险丝。那因为它有透过保险丝的话，这个地方会产生温度。你电流越高，只是比如说那天我测10A的那个电暖器10A吹了40分钟左右，这个温度来到70度。虽然它是耐高温的电木没有错，但是呢，我比较建议说大电流呢，建议说还是不要说持续用太久，那还是要经过一些。你怎么样？我是说，这个地方如果要应该这样讲好了，应该说大电流要用的时候就经过这个，不要用这个。这个是可以还是要把它分开就对了。
对对对，那为什么不做两个？因为有些人会想说，啊，我这理财这里要搞了细节，问题是我们的保险是共用的只有一支，嗯，啊，这是让我们方便用，不插冰箱是绝对 OK 的，冰箱的电流不会吃到那么大，不会超过15A以上。嗯，那这边的那个逆变器的开关就把它做在这个地方，打开的时候呢，逆变器打开的时候，它就会有待机的电，你看光待机的电就吃了7瓦，哦，0.6A。我说待机逆变器打开的时候，你想想看啊，逆变器一开就好像在充手机的电了，对哦，还比手机高高哦，对，还比手机高。所以说跟逆变器打开的时候是待机就待机哦。对啊，逆变器打开为什么会有这个散热孔？是因为逆变器它需要散热。对，因为在这个风扇呢，瓦数超过大概80-90瓦以上的时候，它就强制会运转，然后温度太高也会忘记关逆变器，大概三到五天就没电了。应该用看，其实看容量值就知道了。对，那通常这个拿回去的第一天，第一次使用一定要把它充饱，这个100Ah才会准，因为通常我不会充饱电出去。嗯，好，啊，都等于说我会帮这个朋友帮他先测试完之后充跟放没有问题。嗯，好，啊，那设定好了。对，都是设定好，回去都一定要先充饱电，他才会这个库仑计才会准。那，啊，怎么知道他充饱电了呢？因为他看库仑计是不准的。对，因为看这个，应该不是说看库仑计不准，因为第一次要充饱，它才会从100Ah开始扣。对，那如果你有一次充饱就可以了，就会才会准。对，那所以它要看这个充饱的时候变绿色的灯哦。那是因为它有经过继电器，所以电现在目前的电不会回灌回来。嗯，当插上去的时候，继电器打开，它电才会过去电池。嗯，哦，就这样子。然后像这个，好，哦，像这个取电充电20A。取电充电 8A、欸，对，哦，我都有大概注明一下了，表示它这是同时，就是等于是它充放同一个口，对对，充放同一个口。那这一组，嗯，因为刚好手边那个机械式的开关没有，帮它装电子式，嗯，哦，这个是电子式，我们的电容开关啊，这些触控开关，嗯，那这个是 AC 的那个断路器，如果短路或者超载的时候，基本上要让它跳起来，通常都是短路才会跳起来，嗯，啊，嗯哦，这个地方如果 RS 短路，它直接跳那么跳起来，再把它压下去就好，这恢复式的保险丝，嗯。哦，那基本上如果短，这等于它的短路是断这个地方哦。这边如果把它旋开来，嗯，就是模拟我们那个断电，保险丝哦，没有电，连库仑计就不见了哈，哦嗯。对，我那逆变器没有。因为我这个故意让它，因为我把它做同一个回路，就是断，如果断电的话，就是连这个一起把它关掉。嗯，那通常我都会放两只备用的保险丝在这边。嗯，通常都是人为的关系才会让保险丝断掉，嗯，或者是过载使用。那这一组呢，它只有1000瓦的逆变器，我是建议说可以在最高就800瓦持续用就好，不要高于800瓦以上。嗯，有些人用1000瓦的那个，不要用到极限。对，不要用到极限，因为它里面会非常的烫。这是我做的，然后那这个是用 CNC 起床器的盒子，嗯，总之就是这个是两条线各一米长，一头，嗯，一头插车子的那个点烟插座，另外一头是直接插这边给，对，给它做车充，嗯。那早期我是用8A，后来我发现有人用8A，汽车保险丝烧掉，嗯，我都把它调到7A，嗯，会比较安全。那这个风扇又把它加强，让它散热更广，嗯，但是会相等会很吵。对，如果干嘛就差了啊，没办法，为了散热，让它，因为要为了让那个散热片，第二让 IC 不要让它发烫，就是它自制的用点烟器车充，对，就直接不用再去拉主线了。我们一般的车充，因为这不了，对，没有，应该说我们车上人的点烟插座没办法耐高安培，嗯，除非你是拉电瓶的线拉过来，拉线麻烦，那，嗯，这个是方便说直接插，但是它的电流不高，就是7-8A。它可以调到15A最大，但是不建议，因为你的保险丝一定会烧，车上的保险是一定会烧，而且会非常非常的烫，嗯。那这个采用的是电木的点烟插座，耐高温，耐可以耐20A，嗯，所以这个拿来用绰绰有余。好，哦，这个2.5平方的线，所以这线非常的粗，比我们家里电锅的线差不多粗那种。还是跟各位讲一下，像它的充电，嗯，7A，七安培是最安全。七安培是指一个小时吗？对，一个小时，啊哦。好，一个小时7A，那我们这个几安培？100，对，自己去换算要几个小时哦，100除以7啊，就知道了啊，十几个小时啊，哎，大概对，大概听我，这是要用煲电，不是要你充个饱哦，补电哦。还有一个，我们再跟各位讲一个充电的，家里充电为什么我们会选择8到10A？这个10A，实际上它不足，它9.多A。家里的充电器最高可以到多少？嗯，没有啦，应该是说看电池容量了啊。对啊，它的十分之一，十分之一啦，建议就是十分之一。好，那如果说今天他说他的电池是
八百的，嗯，十分之一可能八十安培充电，对，没错，不可能，对哦。电池呢，它的电流如果在跑的时候，电线如果超过四十安培以上，装五十好了，五十安培以上的电给电池充，它的线一定会超过六七十度以上，五十安培哦，会超过六十七十度以上，所以呢，不要大电流去对电池充电，就好像我们人吃东西。可以吃很慢，但是它可以吐很快，就那个吐料料，吃要打打打打打打打，还没准去，常不会一些问题点，就不会造一些意外了。所以有些甚至于火烧车，有可能是因为不是电池的问题，是那些线，线产生了一些不必要的一些意外。通常都是电线那个电线着火。那如果没有保险丝的断掉的话，就会发现一些不必要的意外。那我要讲的就是说，电池呢能给它慢充是最好。对，不要急着想要去用。等待会我会再讲另外一组那个充电器的部分。好，那这个充电器呢，刚刚讲的这个可以车充，那太阳能的话就是一样接这个，这个太阳能控制器呢直接接这个那个耐高温的点烟插座，然后这是电木的，直接插上那个就可以充。那这个是这是安德森插头，直接给它，然后接太阳能的。那接太阳能的步骤一定要先建议的，一定要先插上这个。对，一定插上这个，让电油 有过来这边，这个表看到亮了，再去开启，再去打开那个太阳能板。不然，通常都因为它会有个顺序在。如果你先接太阳板，它可能就会一些异状，可能就不亮，或者是那个会有一些问题点的。就是它就是通常我们太阳能板的控制器都是电子行动在表的，它只是开插在说我们要不要开或关，这个给它进来的电，通常都是这样的。那这种简易型的太阳能控制器呢，它会有电流的限制的。那通常不要买太大片，太大片没有用，因为被它控制住了。对。那通常这种效率就比较差。它没办法，这是算送的附赠的。它是太阳能板附赠，可以用就好了。那其实就跟我们车充一样意思嘛，这个几 A 充电？对对对对。车充八 A、七 A 充电，那你太阳能你要搞到三十 A 吗？不可能啊。对啊。所以说，看什么样的东西，用什么样的东西啦，对啦，反正我觉得用电还是要安全为主。那这个呢，采用的是一样采用的防火花插头。那还是坚持不要用那个无熔脂断路器，因为呢，因为里面有逆变器，因为呢，你接上逆变器那一刹那会啪啪啪啪，不管你逆变器开关有没有打开哦，你只要逆变器呢接上电池那一刹那，因为逆变器有大电容，它会啪。那就是靠它去消除火花，消除。只要有逆变器的，在里面这样子。对，但是没有逆变器的，我们就直接用无熔丝开关。对对对对对 对，因为这样子呢，这样子用是长久的。那如果你是用断路器，就是那个无熔丝保险丝那个啊，让开关开久了之后。开久应该是说，如果现在把它换成是无熔丝开关的话，这个开关可能一年就坏掉了。对。几次不管你是台湾做、大陆做、美国做都一样，因为它多少还是会有寿命在，那个接点开关，每次都是产生一些那个火花，那个火花跟它那个叫碳，会才会有类似像积碳一样，久了就接触不良，一定会接触不良。是，那就是说用这种方式是最确保，就是最保证说不会造成那个问题点增强它的寿命。对，就等于说按了几个去用手把它擦一下，就这样啊，不用就是把它拔起来，不用啊。充电器在里面这样一个，这样就跟之前那个是一样，就去插。好，开再来，我们再问一个问题。有人在问说，你用这种材质啊，如果万一里面火烧的时候会怎么样？通常这样子讲，这有几个朋友都是因为他用了刚好一组一千瓦在用一千瓦的那个，我忘记他用什么东西。那个电阻壶啦，那个煮开水那个多千瓦，它差三分钟左右呢，它是断这边，它就熔断这边，它直接断这边。那里面通常如果过载短路，它是跳这边。其实它里面很多一些保护在啦，它不至于说让里面产生一些问题点。通常呢，都是我们接的电线，而是电线这边去短路走火的，而不是你从里面，通常是从外面。那里面能做的保险丝都做了，就是说。那个保护板本身有大电流的跳电，然后这边有无熔丝，那这边有那个熔断式的保险丝，那再来这边也有保险丝，那经过 DC 的话，这边也有个保险，其实很多重保护。我们有多重保护，但是用电还是要注意安全。对，还是要注意安全。没有人跟你保证说用电是怎么样，没错，就好像汽车。汽车为什么会着火？应该说充手机，有些人充手机，手机放在口袋就着火了，更何况是充电，对不对？对啊，所有东西只要跟电有关。都要注意安全，也是对啊，没有百分之百的安全啊，先跟各位讲，没错，没有百分之百的安全，但是你有百分之百的注意，
哦，因为人为可以避免一些灾难的，哦，OK， 好，没错，没问题，哦，像这样子，我们再讲一个，哦，像100安培的我们才会装逆变器，对不对？对对是。今天又有人在问说，那我200安培的到底有没有办法帮逆变器整合在一起？可以啊，可以，可以。我等一下拿一个给你看。整个箱子里面不是 不是不同规格的，我还没做，没时间用。哦，我等一下拿给你看。好好，可以。哦，先跟各位讲一下，200安培是可以哦，把逆变器整合在里面，大小比这个比它宽一点，比它矮了。整合多少的逆变器在里面？1500，足1500。1500啊？哦，有在做了吗？还没空呢，没空，还没空哦。嗯，哦，好好好，OK OK， 好。哦，所以200瓦是，200H 是可以整合逆变器的，可以的，只是要时间。哦，那是有人定的吗？没有。哦，我没有，还没定，没有人定，是我自己要先搞来看。哎，其实没有时间，连你要搞给冷气那个，我就还没弄。哦，是没时间，哦，没有时间弄。对，那，啊，是可以的，可以。好，好，那先跟各位讲一下，200AH 1500的逆变，1500足1500吗？对，可以。哦，足1500的逆变器是可以做，可以的。好啊，好，就先这样。